我们这里1年1度的包山呢，这个时间呢又到了。本月的3号到本月的8号是报名期间，本月的10号是拍卖时间。我今天跟我王哥俩拿着无人机，我王哥拿脚渣子，再到我们家附近的这一片山呢来瞅一瞅，看看松塔到底多少哦，能不能包得了？那句话叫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嘛，是不是？你这东西你不上山看的话，冒蒙包那肯定整不了。今天有个你上树看塔子有没有重演？我用飞机飞看这边山，松树多少，塔多少。行，咱俩分工明确。行，好，走过了山里这条小路，现在到一片地的边上了，咱就在这儿起飞。因为这个地的后面啊是一个大山崴子，松树不少，主要是看守塔。那我就先飞呗。行，你飞飞看看塔街怎么样？好。今天这天啊是挠热呀，我飞机的活完事了。说白啥呢？能看见有松树，松树呢也能看见点塔了。具体松塔好与不好，还得我王哥亲自上树往下摘呀。采下来几个，我们巴拉看看重演多少，这个果仁饱满程度到什么程度了。所以说，王哥你辛苦了。没有问题，没问题啊。就今天天热。哥哥别的本事没有啊，就会爬点树。你就会往上是吧？不好意思了，你是不是想多了？慢点，王哥，你这步伐迈太大了，一步一步稳稳当当的。还没上到树尖，这嘎有一个钓鱼塔。现在是7月初，松塔就这么大了。松塔在树上还能长2个月，9月初的时候就开始打了。这2个松塔呀，看着一般，因为已经生虫子了，但是大小还可以。这个位置，已经有虫子被咬过的痕迹了。王哥，咱歇一会儿，一会儿咱拿着你刚才摘下来的塔了，回家进行解剖，看看里边那个人什么情况啊？因为在这山上太热，这第一，第二就是也没有工具给它炸开，所以说就回家用刀一切，这样的话呢会看得更仔细一些。歇一会儿。挑一个。王哥，你这手套有刺儿啊？这里边这个白色的就是人，现在还是水人，这个就是松子了，只不过现在还没成。这个位置就是虫眼，你别看现在这么小，等到打的时候，它这个虫眼会扩散，甚至把这个松塔吃掉1/3，甚至是一半。所以说今年包山的情况下得注意了，第一是少，第二就是松塔个别的有虫眼，就这么情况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到这儿了，感谢关注。